放到车斗里面带回去。组件带回来了，卸下来，把车停好。黄色的翻斗车也将组件带了回来，把组件卸下来。第三辆翻斗车也带着组件回来了，将组件卸下来。所有的组件都找回来了，开始组装。搅拌轮放上去。后面还需要盖上盖子。